有些人只要一出现就代表着童年，董浩叔叔一开口的这句孩子们真的把人的记忆瞬间拉回到20年前，那时每天放学回家都要准点蹲守少儿频道，最爱吃泡面却只能吃妈妈做的饭，那时的自己最想长大，但没有人说长大后的世界其实很累，肩上扛满了各种任务，手机群里塞满了四面八方的消息，我们也就这样一点点成为有能力的大人，真的像董浩叔叔在《荣耀》短片里说的那句，别再说我好像没那么厉害了，你们早已是了不起的大人，你们远比想象更强大。而短片中的荣耀 Magic V5 也是这样，从折叠屏突破10毫米大关，发展到现在的折叠钛8.8毫米，折叠屏也比想象中更轻薄、更强大。不仅续航来到了6100毫安时，在外面一整天都有电，甚至你只需唤醒悠悠，对着他说帮我打车、帮我做 PPT， 一句话轻松满足我们的各种需求，还实现了与安卓、鸿蒙、苹果设备之间的互传。要我说，这才是真正共同进步的格局。